恩感性灵，天人交战 vs 天人合一，一切流血冲突的源头。现实内外都在征战，得胜中成长，自然天生偏向主观、客观、悲观、乐观、直观、三观，心里挣扎不平静。现实、理想、大我、小我、义、利、莫、辩之间。孔子60才耳顺，70才从心所欲不逾矩。麦帅注重分辨可变与不可变的分际。文明的认知，自然，人类的和谐与剥削。人类狂语，人定胜天，却管不了自己的舌头。认知，20层间对比、对立、两极、两面、分析、和合。男人、女人、上下、两代、科学、艺术、知识、经验、自我、他人、个人、群体、高尚、平凡、古典、现代、保守、开放、鹰派、鸽派、内地、海口、南腔、北调、本国、外国、东方、西方、宗教、信仰、意识形态、认同归属、出世、入世、属灵、属世。两端、两极、两类、两面的分辨。Either or, both and 共存，有助分辨和合的合一功效。学理锻炼，聚焦放松各有用途。爱、恨与生、死之因果性相连，这些都是可用来丰富人生的对偶与对比。圣经教导，恩赐差别也是都为成全圣徒建造教会所用。文士信主可以成就心，就宝贝并存，主要和两群为一群，一起听随主，进入丰盛。信心之路通，严厉圣父与谦卑仁慈圣子，邪灵辖制遮蔽人心，圣灵爱中相契，天恩加力。感悟，神的国不在乎吃喝，只在乎公义、和平，并圣灵中的喜乐。有信心，就当在神面前守着。人在自己以为可行的事上，能不自责，就有福了。知道你有时